20号，根据外交部发布消息，经过中日双方艰苦谈判，日方接受对福岛核污染水排海设立长期国际监测安排，接受包括中国在内的利益攸关国实施独立取样监测。这一共识将有助于中方及时获得全面、真实、有效的数据，并更加有效地阻止不符合标准的排放。同时，中方强调，反对排海立场没有变化，这并不代表中方立即全面恢复日本水产品进口。根据中方发布的消息稿，中日围绕福岛第一核电站核污染水排海持续进行多轮磋商，主要达成4点共识。一、日方明确将切实履行国际法义务，尽最大努力避免给人体和环境造成负面影响，并将持续开展海洋环境及海洋生态影响评估。二、基于中国等所有利益攸关国的关切，日方欢迎在国际原子能机构框架下设立覆盖排海关键环节的长期国际监测安排，并将确保中国等所有利益攸关国有效参与独立取样监测、实验室分析比对得以实施。三、双方一致同意，本着对生态环境和民众生命健康高度负责任态度，基于科学持续开展建设性对话，妥善处理涉及排放的关切。四、中方表示，根据中国相关法律法规和世贸组织规定，中方对原产地为日本的水产品采取了紧急预防性临时措施。中方将在有效参与国际原子能机构框架下的长期国际监测和参与国的独立取样等监测活动实施后，基于科学证据着手调整有关措施，逐步恢复符合规准的日本水产品进口。那么这次共识的最大的成果在于推动日方做出了重要的承诺，也就是同意建立长期的国际监测安排，并且确保中国为首的所有利益攸关国能够有效地参与进来，开展监测和分析工作。这从迄今日方拒不接受中方相关诉求的态度来看，显然是已经做出了重要的妥协。深圳卫视东京特约观察员毛峰指出，这个共识的达成是中日包括相关攸关国解决日本核污水排海问题的一个重要突破。这种突破呢，对于中日双方以科学的积极的态度来应对、来解决问题，那么这种举措呢，我认为是值得肯定的。那么特别是中国等韩国等国家通过派出自己的专家对日本排放核废水进行独立的检测，那么这个呢，对于中日双方共同守护好人类的海洋、安全的海洋，也是十分有益的。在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毛宁表示，2023年8月24号，日本政府单方面启动福岛第一核电站核污染水排海。中国作为最重要的利益攸关国之一，坚决反对这一不负责任的做法。同时，我们敦促日方认真回应国内外关切，切实履行自身责任，全面配合建立利益攸关国实质参与、独立有效的长期国际监测安排，并同意中方独立取样监测。毛宁也澄清，这不意味着立即恢复日本水产品进口。中日双方达成共识文件，并不意味着中方立即全面恢复日本水产品进口。中方将会继续以世贸组织和中国法律法规为遵循，以科学事实为准绳，以确保安全为前提，在有效参与相关监测活动、实施独立取样并确认结果后，基于科学证据着手调整有关措施。我们将与日方开展技术磋商，在中方提出的要求得到充分满足的前提下，逐步恢复符合规准的日本水产品进口。毛宁进一步强调，第一，中方坚决反对日方擅自启动排海，这一立场没有变化。2023年8月24号，在一片质疑和反对声中，日本政府执意启动福岛第一核电站核污染水排海，引起各国民众广泛担忧。在中日各层级双边交往和国际原子能机构理事会、世界卫生大会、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国际海事组织大会、东亚合作系列会议等各种专业和多边场合，中国都发出了正义之声。靠海而生的太平洋岛国也在多个场合公开表达对核污染水排海的担忧。
海关总署在日方决定核污染水排海后，第一时间宣布全面暂停进口原产地为日本的水产品。这是根据世贸组织规则采取的一项紧急预防性临时措施。与此同时，有关部门也加强了对市面销售水产品的监管检查力度，密切跟踪我国远洋渔业和周边国家进口水产品的放射性水平。目前，中国市场上通过正规渠道销售能够摆上老百姓餐桌的水产品，符合食品放射性安全标准。中方在坚持原则的前提之下，也表现出最大的务实性和灵活性，最终迫使日方在共识当中做出了一个重要的承诺，全面的回应了中方的要求。那么从这个结果来看，这是中国外交取得的一个重要的成果，也充分展现了中国的大国的责任和担当，也是中国外交为民的一个具体的体现。日本农林水产省8月2号宣布，2024年上半年，该国农林水产品和食品的出口总额同比减少1.8%，降至7013亿日元。这是上半年数据4年来首次出现同比下降，其中对中国大陆出口减少43.8%，产生负面影响。值得一提的是，这一数据包含日本生产的所有食品。仅就日本水产品类别的对华出口，去年下半年来已经降至0。中国曾是日本水产品的重要出口市场。海关总署的数据显示，2022年中国从日本进口鱼类等水产品的总额为33.85亿元，占比超过该国该类产品的总出口额的1/5。虽然去年日本食品对华出口骤降14.6%，但仍保持全球第1大出口市场地位，这也让日本农渔企业十分渴望重返中国市场。照东京电力公司的计划，核污染水排海过程将至少持续30年。截至目前，日方已经进行了8轮核污染水排海，总计排放了约6万吨，目前仍有131万吨储存在容器中。如此大规模持续排放核污染水的行为是人类历史上从未有过的，因此其对环境和人类健康的影响难以评估。有鉴于此，中方一直要求对日方所排放的核污染水进行独立监测，这一立场获得了多国的支持。据日本产经新闻报道，中国曾要求独立采样等以加强监测，而日本则认为这会侵犯主权而予以拒绝。今年7月，中日外长在老挝万象举行会晤，针对核污染水排海，中方强调应确保利益攸关方有效参与、独立取样，建立长期国际监测机制。需要强调的是这次共识的达成，这是一个新的开始。那么这次的共识对于后续的工作也做出了明确的规定。那么重点还是要确保中国等所有利益攸关国能够有效参与进一个长期的国际监测安排，并且可以进行一个独立的取样监测。那么这就使得国际社会能够对于日本排污陆海全过程的各个环节，以科学的态度进行一个长期有效的约束和监管。毛峰认为，这次共识的达成为长期解决日本福岛核污水排海问题开了一个好头。作为排放周期呢，它将长达30年，而且接下来还有核废炉中将产生的高浓度的核污染水的处理等等。所以呢，我认为中国尽早尽快主动介入监测体系，对于中国或者说中日双方都是非常有利的。观察指出，日本这次宣布接受中方在国际原子能机构框架下的独立采样监测十分罕见。外界还注意到，中日发布的4点共识甚至在日本首相岸田文雄通话的消息之前公布。按照日本首相府的消息，岸田当天已与国际原子能机构总干事长格罗西通话。会谈中，日本向国际原子能机构通报了中国将派员到福岛核电站进行核污染水检测的安排。日本外交人士还透露，今后将允许新增采样点，或让中国等有意愿的第三方加入对海水和水产品等的采样工作。知名公号日渊谈天引述消息人士称，中国专家将参与排海设施内和海上各环节的监测。日经亚洲的报道指出，日本首相岸田文雄希望在退任前为中国放宽禁令提供一定的解决方案。观察认为，岸田是推动中日关系回暖为其政治遗产。深圳卫视东京特约观察员毛峰也观察到，日本舆论对于这次中日双方达成的共识也普遍持欢迎态度。无论是日本媒体还是日本的民众，总体的评价呢，跟我的看法基本是一致的，那就是中日双方多以积极的科学的态度
来应对问题，来解决问题，并且提出积极的举措。外界注意到，近期中日各层级交往趋于活跃。8月28号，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长赵乐际在北京会见日本日中友好议员联盟会长二阶俊博。赵乐际表示，中日经济利益和产业链深度交融，双方完全有条件，也应加强合作，相互成就。二阶俊博表示，国之交在于民相亲，希望推进日中民间交流。2023年，中日贸易总额3180亿美元，其中中国出口额1575.2亿美元，进口额1604.7亿美元。日本经济新闻社指出，中日在高科技产业链方面的合作程度很深。今年以来，日本半导体设备制造商超过50%的产品的买家都是中国企业，为历史最高值。